最近这流感闹得很凶，医院的儿科门诊也挤满了人，好多家长包括我都着急上火，因为孩子的抵抗力弱，所以特别容易中招，高烧、咳嗽，嗓子疼得像吞刀片一样。尤其像幼儿园、学校这些地方，孩子是扎堆的，经常是一个中招，感染就一大片。而随着这波流感的持续爆发，抗病毒药奥司他韦也成了家长们热议的话题，孩子们能不能吃，该怎么吃等等。奥司他韦呢，是目前治疗流感的首选抗病毒药物，它能够缩短病程、减轻症状，还可以降低中耳炎、重症肺炎、呼吸衰竭等并发症的风险。也就是说，吃了它能够好得快一点，没那么难受，少得重症。并且不管是甲流还是乙流，它都有用。对于儿童感染流感，常用的就是磷酸奥司他韦颗粒，尽量在感染的48小时以内服用，能够抑制病毒在体内搞破坏，让病情没有那么严重，缩短生病的时间。但是要注意，不同年龄段的孩子服用剂量是不一样的，是要按体重给药的。15毫克的颗粒剂型就比较方便，根据体重精准用药。那如果是想在流感爆发期间来预防的话，每天吃一次，连续至少吃7天就可以了。最后提醒各位家长，孩子出现了流感症状，别耽搁，赶紧上医院，听医生的话，该用药用药，别耽误了孩子的病情。